觉得这样子的行为简直就像爱情骗子。富商控诉感情遭到欺骗，还遭前女友控告。劈腿在先，然后没有道歉，而且还反来咬我一口，我觉得这样子的行为非常的可恶，非常的可耻。只见两人合照，脸靠在一起，甜甜蜜蜜。女友外表神似艺人苗可丽，如今却是撕破脸，原因全是因为这辆车。最大马力385匹，0到100公里只要5.4秒。这辆价值400多万的保时捷，原本黄姓富商将这辆车送给林姓美魔女，建名登记在她名下，但富商却发现女友住处多了辆车友的保时捷，疑似两人共度一晚。富商直觉遭到劈腿，一气之下把车开走，接着拿女友证件将车子过户回自己名下，没想到反被林姓女子控告伪造文书，遭检方起诉。当初买车的时候，其实这一台车并不是要送给他的，是他说他希望透过这台车子来做他的一个社交活动，然后希望这台车子建名登记他的名字。检方调查的确是有建名登记的协议，但擅自过户仍然违法。对此，林姓女子手机不接，无法取得回应。但两人维持10个月的爱情关系，因为这辆保时捷开始，也因为这辆车不欢而散。记者台北综合报道。